Hello，大家好。这期我们来看天使绝活哥的一个出装符文搭配。天使的话没有像赛季初的时候那么变态了，就他因为所有装备都在削弱 ，AD 装备AD 暴击流的装备都在削弱。虽然说现在的话就是他后期还是很强哈，这个不可否认。但前期的话，现在是没有以前说那么高的容错了。这里看一下他的一个精彩操作，绝活哥的自嗨行为。这里的话，前期只能闻经验，基本上只能用 Q。这里面要学的是 Q 哈，而不是学 E。这里的目的就是把兵线推进来，因为 Q 的话，前期如果有2个残血小兵的话，可以是吧？一下子收2个。但平 A 的那个 E 技能的话，只能收1个。对面没打算控兵线。那这样的话，兵线过来，这里的话是吃了带了那个果子的，像他，因为这里面绝活哥的话是玩的是传说局4000分嘛，4000分的话跟常规出装会不一样。但我不太建议大家按着这个出装来，因为你像打普通局的话，最好还是让自己后期更 C 一点，所以带3皇会更好。反正有传送这种容错高的，只要你前期只要炸了，快炸了，那你可以用传送回去做一个把那个状态补回来。这里的话直接学回家，对面看到这边的话直接回家那就狂推，在这里的话直接配合打野过来，对面只要交闪现跑了，毫不犹豫。那这样的话线上就舒服很多了。这样的话对面塔皮也没有吃到。像4000分的话，它这里面应该是带着3蓝配那个残骸，就是果子加上那个减 CD。现在的话就可以拉扯一下。像打万豪的话，你像对线什么英雄嘛，打万豪诺手你一定要学会先做制裁，因为从最开始你就能减少他的那个回复能力，这种装备你一定要去做。虽然说他的橙装你不一定需要，但他的那个小剑你是一定要先做的。它的功能性大于前期的所有，就是对于这些回血英雄来说。这里的话直接回家，手上有大招的话，对面万豪是不会打到底的。像猪的话是拿不了的。对面做了不假鞋没关系，我们可以远程去打个消耗。对面其实很急的，为什么呢？因为天使按这样的发育到只要他不掉人头，天使发育下去，等12级之后是吧？中后期3件套，那这样的话就舒服很多。这里的话上路点2个点掉了，打野还有辅助，打野和中单掉人头了。
啊，这里面是带着种子加果子，快速发育的一种玩法。这里的话打野在，尽量往后拉，而对面很嚣张，勾引的很好。这里打野没有大招，可惜，不然的话可以杀掉对面万豪的。这里万豪应该是回家了，要速推一下。9级了，9级的话，算是发育的非常好了。2-10的大比分差，那这样的话基本上就要拖到后期了。这里鼓励一下队友，这游戏真不容易，得安慰自己的情况下还得安慰队友。召唤那个什么英雄联盟设计师，你们看看你们设计的什么游戏，还各种 ELO 机制，玩个锤子玩。我跟大家说哈，我有个朋友，他同样就是我打个70局，然后大概70多的70到75的胜率，就是75% 的那个胜率，然后上了个大师，但我朋友他很菜到那种我都跟他排位我就必输的那种，因为系统会认定我是那个玩的比较好那个嘛。然后怎么说呢？我朋友他就200场，然后硬上了200多场吧，然后等他300场的时候，竟然能上宗师了。现在是好像是300-400场，现在已经上到宗师3还是宗师2来的，就是硬靠着就是50%的胜率 ELO 机制上去的。你说他没有吗？我不信。其实我就觉得现在这个就是现在这个英雄联盟手游不如回到当年的英雄联盟，菜的人就在低段位玩就行了，玩得开心就好了，对吧？这说实话有时候也是挺痛苦。你想，如果说菜的人想混学技术，是吧？看完我视频能上去，那是另外一回事。人家学习了，有学习成本在里面。现在导致就是没投入成本的人一样可以上到这个段位，然后投入了成本的人更难受了。既投入了成本，上分上的也那么辛苦，所以我倒挺觉得英雄联盟现在玩家流失也是。没办法。那这里的话回归比赛，这情况的话，看看能不能拆一座塔。这座赏金塔应该是能拿到的。对面打野来了，但死也要换掉这副塔。这里的话有大招，有闪现，对面2个闪现，这波赚了。这里的话，能把这个塔推了，全队都能拿到经济。但这里打野被抓了，就有点小亏了。守住的话是能赢的。现在4-17，看看这种大后期英雄怎么去救场吧。石头人大中了对面中单，吃到个人头，可惜了没有混到助攻。如果能拿到人头的话，加快发育就更好了，可惜没有。
这里的话就快要马上3件套了。这里面绝活哥先做了破甲攻，那就是先放弃输出，放弃那个攻速，而是先把输出尽快的能把输出打出来。这也算是超级劣势的一种玩法吧，就是把自己的爆发先提升上来。这里的话有大招，不要怕，可以给那个，哎呦，完了，这里自己被控到了，进场没关系，大招给的打野。不让对面展出来。哦，布隆有那个石像鬼绑甲，这里的话万豪 W 估计还是有的，不怕，对面状态伤害不是特别高。往后拉，这个血量，先把小龙给拿了，漂亮。这里也打了一波很完美的团战。说实话，对面这么给机会也挺绝的。这里的话，跟射手沟通一下，试一下下路线3件套。像轮子妈这种，他并不是那种主 C 的一种射手。如果说大家都掉了，那他必须成主 C。但如果说有天使在的话，他成不了主 C 的，他只能说是功能型的一种射手，清线，然后清兵线，然后防止对面推进为主。那这样的话，这条大龙抢不到，掉点了。回家3件套的话，那这样的话，输出就已经可以上来了。对面的 AOE 伤害也是蛮广的，魏就这么直接接着水灵灵的锁上去了，大招给了魏，给了自家打野，问题不大。这里的话，魏是可以的，小心点，别被对面那个佛爷哥斩到。发育一下，等下一波大龙团。现在的话，基本上就阻止了对方打野的那个，不，对方大龙的一个推进嘛。像他对面，如果就像现在我之前的视频说的，大龙第一条大龙在这个版本其实很难做到说平推对面，除非经济真的很离谱。但正常来说的话，就是说像这种高端局啊，顶多就推一个3路塔，这是最好的一种状态了。推不了3路塔、3路高地，那就怎么说呢？推1到2座就 OK 了。这里的话，必须得把资源吃到手。这里给队友信息啊，说我要吃资源。这里的话，做那个西兰刀，增加一个爆发输出。这里魏直接锁上去了，大招留着保队友。那这样的话，对面掉点，这条小龙是可以稳稳的拿下了。这里抱回来一个
对面爆了个布隆。那这样的话，这条小龙估计拿不了了，毕竟没有前排。因为上条小龙已经拿到了的，所以对面没有龙魂，这就还好。这里本来想做无尽，但输出环境其实并不是特别好，所以做没办法，还是得做魂牵先。要是你输出环境很差的话，你就必须得靠装备效果来帮你提高一个输出环境，那就只有魂牵啊这几件装备了。对面一折的大招刮得很好，每次都能造成一个伤害的那个效果。这波团，你会发现已经开始打万豪。就像你有时候你吃不准伤害，你可以先自己尝试一下这个伤害，就打一下对面的肉，摸一下，你就大概你的伤害到点在哪里。这里一折在旁边，大招给自己规避伤害。那这样的话，对面掉点，龙可以碰，在边边上输出环境很好，闪现过来直接狂风之力。但追不上了，这样的千万别去追，容易被一折放风筝。这样的话可以拿大龙，没有兵线，处理不了的。这里的话没办法，自己肉身开团，吸引了很多伤害。马上神装，把上路的打野资源全部吃一遍。哦，这里万豪过来有大招，完了，被杀了，被抓了。其实刚刚吃完果子那波直接回家就可以了，但他这绝后哥自己浪了一手。这波必须得等到远古龙团了，本来可以逼着3路兵线上去，然后打一波那个关键团的。这里面的话，因为有大龙 buff 的关系在，除了中路兵线，其他2路兵线都是很好的。那这种情况下的话，就必须得等绝后哥出来。这里有传送的，不着急。哦，这里对面掉点，狂风之力旁边进来，这里回头打，直接翻了。那这局的话就可以直接一波了。好，那这局的话就到这里啦，欢迎大家的收看，拜拜。